大家好，我是傅立梅。今天呢，我们请翠芳父子的注册营养师 Jessica 跟大家聊聊柑橘类水果对健康的好处。那 Jessica， 柑橘类水果都有哪些呢？柑橘类水果包括了柑橘、葡萄柚、木瓜、柚子以及奇异果等等。那这些水果对健康的好处是什么呢？柑橘类水果呢，它富含了丰富的维生素 A、C、大量的纤维以及钾，这些都是对身体很重要的营养素。那水果除了生吃之外，还可以做食材用吗？可以的，像你眼前见到的柑橘类水果可以搭配着生菜做成水果沙拉。那沙拉酱方面可以使用苹果醋或是普通的家用醋，搭配着少许的橄榄油、少许柠檬跟一些 pepper， 很简单就可以制成了。既健康又美味，今天呢你就可以试试了。